各位同学好，接下来我们进到4-4牛顿第三运动定律。这个第三运动定律像是蛮简单的，只要稍微了解它的概念，你就可以做题目。那重点是在它的概念，它的概念是力的发生呢，一定是成双成对的。成双成对，成双成对，就像是我如果去用手，用拳头去打墙壁，那墙壁被我打破了，但是拳头肯定会破。如果你想要打墙壁把墙破坏，那不可能说你把墙破坏之后，你完全都不用做什么事，那墙自己就破坏，那这样就不是因为你的关系嘛。所以说，我们要对外界造成一些影响，或外某个物体它被另外一个物体影响的时候，那另外一个物体它一定会有所改变，那个改变就是所谓的反作用。反作用，那反作用就是跟作用其实是同时发生的，其实就是作用力啊，反作用力和作用力。我去打墙壁的同时，我对墙壁做了一个作用，破坏这个作用，可是墙壁也对我的手做了一个反作用，就是一定是同时发生的。然后呢，大小是相同的，不过是在不同的物体上，互为施力者与受力者。我如果去打墙壁的话，我是对墙壁施力，但是墙壁它也对我施力，所以它也可以是施力者，我也可以是受力者。本来应该是墙壁是受力者，我是施力者，但其实也可以反过来说，它有对我施力，所以它是施力者，然后我是受力者。所以两个物体可以互为施力、受力者，然后呢，大小，施的力大小是相同的，同时发生的，而且方向相反的。这样子，那有一个是在同一直线，在同一直线这件事情呢，如果你是读物理系的，以后可能就会学到不一定会是在同一直线，但这是题外话哈。在高中阶段，我们都还是接受作用与反作用是在同一直线。好，那么常常会有同学会搞混的就是这个互为施力者、受力者，作用和反作用力。作用和反作用一定是施在不同物体上啊，互施作用力，而不会是施在同一物体上，施在彼此身上。所以，我们来看一个动画，这是潘冠奇老师很久以前啊，2002年做的动画，像现在呢是黄色的字。作用力与反作用力，那像这个巴黎铁塔和地球，这时候地球拉铁塔，但是我们刚刚说，其实地球拉铁塔的同时，应该地球本身也会受到影响。那这个影响就是铁塔会去拉地球，所以底下有一个红色的这个物体拉地球，地球拉物体，物体拉地球，这就是一对作用与反作用。那我们可以看到的是，地球施力给物体，然后物体也施力给地球。所以他们是互为施力者与受力者。那如果是平衡力啊，平衡力的话，就是作用在同一物体上。那这两个力就不是作用与反作用，因为他们的对象是同一个，对不对？地球顶物体，受力者是物体；地球拉物体，受力者也是物体，所以都是作用在物体上啊，它并没有作用在另外一个物体上啊。所以这两个力是让物体平衡的力，而不是反作用与作用，另外一个是底下的物体拉地球，以及物体推地球。因为地球去撑住物体啊，所以物体也去撑住地球，就会有一股正向力。那这个正向力就是物体推地球。可是物体本身又跟地球有吸引力，是这个万有引力嘛，地心引力。所以物体去拉地球的同时，物体又推地球。
这两个力让地球停在原来的位置，都是作用于地球上，所以它也不是互为施力者受力者，它的两个力都作用在同一个物体，所以这个是一对平衡力。反作用力的话是要地球顶物体，那物体也去推地球，这个才是作用与反作用。好，那我们回到我们的这一题，在图中呢，它用长度箭头的方向和长度呢代表受力的方向与量值啊。那我们注意哦，这个大小反作用与作用大小要相同啊，所以如果你看到选项中大小不一样，也就是长度不一样的，就不要选。所以像猪不能选，然后 C 也不能选。那 A 呢？ A 带正电的电荷跟电中性金属球互相吸引，那互相吸引，然后这两个箭头大小是一样的，那这个就是作用与反作用，没错。那 B 呢？带正电的正电荷和另外一个正电荷互相吸引，这不太对吧？应该要排斥啊，因为正正排斥嘛，同性相斥。如果它是排斥就对了。再来带正电，正电荷C 和猪是因为它的长度不一样，大小作用力和反作用力的大小要一样，所以长度要一样，箭头长度要一样。那一呢？一的话是 S 和 N 相吸，对，而且这个长度也一样，所以一是对的，这样子。